刚出锅的牛骨髓。牛骨髓，哎呀妈，哎呦！上头。哎呀，嘎嘎香。那把蒜放家里有。
牛骨髓。哇塞！大家好，我是小鸭，很高兴和你们在此相遇。刷到此视频就是缘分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就是最大的支持。这个视频拜托您帮我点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小鸭在这里非常的感谢大家，谢谢。上头，吃个牛骨髓。
这么是爽啊。牛骨髓今天吃的有点不一样哦，有短的有长的。哦，吸不动了。绝对不是鸡蛋羹哦。如假包换的牛骨髓。哎，今天又没戴手套，慢点喷哦。好上头了，牛骨髓。
吃个牛骨髓，来点料。哇，好大！上头神器，全是油。这么大，就这么一个。这个不行。上头了，上头了。不行，吸不出来了。看这个油。真上头了，上头神器又来了，这个最大，留一会儿吃，先来一个这个。哦呀，好，哎呀，这个太呵呵，那个肉太硬了，这个勺子有点小，那大，那旁边还有肉，还能啃一下。来这个最大的，没了，我靠，小的拔不出来，这个抽不出来，
牛骨髓，快走。入味了。Thank you.